哎呦我的妈！大哥，你小子能不能不睡正中间呀？啊，我他妈一屁股给你压着，你不能像悠悠似的吗？啊？哎，哼，不是你，真他妈服了。看我他妈说完呢，又往这边再蹭。哎哎，别喝我杯子里的水！哎呀，滚！这床单啊，我是好久没铺了。不是说我就一个床单，而是我换完一个又他妈让他给尿了。我不换他不尿，哎，我一换他就尿。你就是故意的！尿我床干啥啊？尿我床干啥？干啥？滚犊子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这也太多了，这灰，这也太厚了吧！哎呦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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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，这一大坨！哎呀，哎呀，干净的床单，干净的被，好久没睡了。哎，那小子，过来。我告诉你啊，如果我今晚回来你要又给我尿了，我告诉你咱俩就没完，听见吗？啊，哼，去吧。